为了能够让老八兄弟用到便宜又耐用的大型减速机，于是这家看似不起眼的企业就要自主生产制作。尽管他们的生产工艺还停留在80、90年代，但是好在他们最后生产出来的减速机性价比却是非常高。眼前师傅们正在准备利用的这些钢柱就是减速机内部的主轴，而这些内部中空的大号圆钢就是用于加工的大型齿轮。为了提高整体的加工效率，这边的师傅们正在将圆钢固定到立式车床上，并利用唐刀对圆钢的内径进行细致的切削。另一边的师傅已经在利用钻床在主轴两侧进行开孔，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方便后续在主轴上开出轴件槽。师傅们在开孔的期间，车床这边也已经把圆钢的外径加工完毕了。由于本次他们需要利用圆钢加工出双向斜齿轮，所以师傅需要通过卡尺在中间位置描绘出标记，这样师傅就可以利用车刀在中间位置加工出凹槽，通过凹槽分割两边的斜齿，方便后续进行加工。像这种加工过程还是非常简单的，师傅们通过熟练的操作下，此时中间的凹槽非常快的已经加工完毕了。由于圆柱的底部并没有加工，所以他们只需要利用吊链调转方向，这时候就可以利用车刀对剩余的位置进行加工了。像主轴这边，师傅们已经把两边的孔位加工完毕了，此时他们已经开始利用刨床切削轴件槽。尽管这个加工过程比较缓慢，但是他们仅消耗了1个多小时，还是很快的已经加工完毕了。因为圆钢后续需要装配到刚刚加工好的主轴上，所以内部同样需要加工出轴件槽。同样，这个过程需要利用刨床对内径进行细致的切削。他们在通过一番急头白脸的操作下，此时内部的轴件槽就终于加工完毕了。对于主轴这边，已经开始在头部加工花件轴，这样做的目的就是为了方便后续进行对接。像这个加工过程看起来复杂，实则一点都不简单。虽然他们使用的加工设备比较简单，但是这位60多岁的小伙，他凭借着丰富的加工经验，这根主轴的头部还是很快的已经加工完毕了。像圆钢那边，师傅们也已经将其给固定到了洗齿机上。他在利用刮针测量找好整体的同心度后，为了确保加工出来的齿牙间距没有偏差，他会凭感觉在圆钢上做出标记，然后再利用洗齿机进行细致的加工。在确保齿牙的间距与标记的没有太大的偏差后，接下来就可以加速进行加工了。像主轴这边，小伙子们只需要把直径加工至标准尺寸。由于他们这里的加工设备都是低配的，所以整个加工效率并不高。因为他们为了掌控加工精度还有合格率，所有的车床转速控制的都是比较低的，仅加工圆钢头部的斜齿，还有对于主轴表面的剪裁切削就消耗了很长时间。好在现在主轴终于加工完毕了。而对于圆钢这边，师傅们也可以加工另一边。师傅们在利用航吊辅助把圆钢给拆卸下来后，为了确保另一边的齿牙间距没有偏差，师傅会利用钢尺进行测量对比，然后再凭感觉就可以的感觉做出标记。这样在加工时，他们就可以先切削出齿牙标记，然后再进行细致的对比。通过观察齿牙之间的间距没有问题后，接下来就可以放心大胆的进行加工。像这个加工过程基本都是自动化操作，负责加工的师傅仅需要观察好切削状况。就这样一个双向斜齿轮，在通过他们长达1天的加工下，此时就终于加工完毕了。再到了第2天，师傅们为了提高齿牙的硬度，他们还需要将其放到加热炉中进行加热。像这个过程，他们只需要将其加热至大红色，然后这时候就可以利用淬火油进行冷却。在经过热处理后，不仅可以提高齿牙的硬度还有韧性，同时还可以提高整体的机械性能。处理完毕的双向斜齿，这时候就可以安装到主轴上面。虽然师傅们已经在内部涂抹上润滑油，但是由于两者之间的配合间隙比较紧，整个安装过程并不是那么的顺利。为了将其装配到位，他们准备利用另一块钢坯进行敲击。师傅们通过航吊将钢坯拉到一定的高度，然后快速的释放，就可以把主轴敲击到位。不得不说，他们的想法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在将主轴还有齿轮安装完毕后，此时就可以把两边的条心滚子轴承安装好。这几位年轻的小伙在通过急头白脸的操作下，整个装配过程进展的还是非常迅速的。接下来他们只需要将其安装到减速机中，然后在拼接处再安装上密封衬垫，再利用螺栓把壳体紧固牢固。这时候减速机基本就已经组装完毕了。在看完巴铁加工厂整个加工过程后，大家感觉他们的工艺如何呢？如果有10分，大家愿意给多少分呢？